打碎花瓶，救救我！打工都1个多月了，快交不起房租了。廖店长，我这个月的工资什么时候能发呀？工资？你一个打工当学徒的还想要工资？当初不是说好1个月3000的工资吗？你怎么能说话不算话呢？你跟谁说话呢？你一个黄毛丫头刚进门还没几天，你都敢跟我叫板了？真当我脾气好是不是？你竟然敢打碎我店里的古董，这古董把你卖了都赔不起，你知道吗？小姑娘，谢谢你救了我，这双神龙眼就当是我对你的报答。什么声音？什么东西钻到我眼睛里？我好像突然能透视了，甚至还能看出这些古玩的价值。这店里竟然全是赝品！还愣在这儿干什么？不让你赔钱就算了，赶紧滚！有了鉴宝的能力，谁还在店里受你的气啊？哼，滚就滚！哦，对了，走之前我要告诉你一下，你知道为什么你这店没人来吗？因为你这一屋子呀，全都是假货！你有了这双鉴宝透视眼，我就能够看穿古玩的真假了。怎么这古玩市场全都是赝品？啊，龙泉琉璃碗价值20万。老板，这碗怎么卖？这个1000，800卖不卖？姑娘，咱都实诚人，成交。老板，整账。好嘞，等一下，这碗我家大小姐要了。这碗已经是我的了，想要的话花钱买。小姐，你这碗我出5万。抱歉啊，这位小姐，这碗5万块钱我不卖。我明明看到你800块钱买的，我出5万还不够。这丫头活腻了吧？这可是顾氏大小姐，顾家可是鉴宝界的地头蛇，她要栽了。那你打算多少钱卖？这碗一眼就是古董，绝对不只值5万这么低。运气倒是不错，还真让你给蒙中了。顾大小姐觉得我只是运气好，不服气就比一比鉴定。你若能看出这碗的来历，我可以低价卖你。我家小姐凭什么听你的？我答应你，输了这碗归我。好，如果你输了，你就要给我道歉，还要给我鉴定费。好。顾家就是做这一行生意的，顾大小姐厉害着呢。这姑娘看起来悬了。莲花口圈足底，色泽浑浊，是元末明初龙泉窑，真品，市价8万。到你了，别学我。顾大小姐仅凭外观就能确定，这莲花口分明是价值20万的北宋经典，釉色青蓝渐变，是天青釉。釉色这么浑浊，分明是元末明初的厚重款。把你头上的发卡借我用下。你只要用发卡轻轻刮一下，这碗的花纹就会显现。这碗是2次低温上釉伪装的，北宋龙泉窑花口连做碗工艺浑然一体，元末明初可做不出来。大小姐，这确实是北宋的，我也看花眼了。连顾启峰都能看走眼，这姑娘是真有点东西。你是怎么知道的？不是运气，是实力。你叫什么名字？现在该给我鉴定费了吧？你输了。这是5万块，就算是你的鉴定费。哎，大小姐，叔叔，你拉我做什么？大小姐，这姑娘绝非普通人，鉴宝的眼光如此独到精准，日后必定能大有作为。这样的人才，咱们顾氏集团理应将她招至麾下。我不管这些，反正我就是看她不顺眼。啊，校友，我这侄女性情急躁，行事莽撞，还请您多多包涵。这样吧，这个碗我出30万买下，你觉得如何？30万？这位先生，您出的价格恐怕比这碗的实际价格要高得多。您身为商界前辈，想必不会做如此亏本的买卖。不知您提出这个价格，是不是有什么其他附加条件？果真是通透人，跟明事理的人打交道就是省心省力啊。看小友这年纪，应该才走出学校没多久吧？我们顾家旗下有多家鉴宝相关的企业，你要是不嫌弃的话，不妨来担任经理助理一职，你看怎么样？这个瓷碗就当是我顾家的一点心意。抱歉，顾先生，前段时间我刚被你们顾家旗下的一家公司辞退，如今实在没脸面再到你们顾家旗下别的企业任职了。你说什么？你被我们顾家旗下的公司开除了？
我们顾家要是有这样的人才，怎么会让你屈居于基层门店，还被无故的辞退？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像他这样有真本事的人，怎么会被开除的？这里肯定有问题。不知小友方便告知，是我们顾家旗下的哪家公司？这家门店的负责人叫廖刚，不知道你有没有听说过这个名字？廖刚，原来是他，就是我们顾家旗下所有古玩店里业绩最差、口碑最烂的那个店的店长。那你们知道为什么他一直垫底吗？这有人一直在你们顾家的眼皮子底下搞事情，干着中饱私囊的勾当，你们顾家的人竟然毫不知情。喂，是廖刚吗？顾先生，既然是您，我就是廖刚。不知顾先生亲自给我打电话，有什么吩咐？从现在起，你被解雇了。什么？顾老板，您是不是搞错了？我在店里一直兢兢业业，生意还算过得去，怎么突然就要解雇我呀？这中间一定有什么误会，您再给我一次机会呀！顾总要解雇谁，不需要任何理由。你们是谁啊？怎么直接闯进来了？我要报警了！你们别过来！喂，别动那些东西，那些都是值钱的古玩。哎，你们轻点拿，别摔了。顾老板，我们已经查过了，这家店里的所有藏品全都是赝品，至于真品的下落，目前还不清楚，估计是被廖刚私下藏匿起来了。给我仔细查，就算挖地3尺，也要把真品找出来。若是查不出来，这一切就让廖刚为此付出代价。啊，小友，还请小友能够大人有大量，不计前嫌，来我顾家暂且担任经理助理一职。好，我答应你。小鱼，高经理在3楼办公室，我带你上去吧。高总，顾老推荐的人果然勤快，这么早就到了？没有了，就是会点鉴宝的小技巧而已。云南订3张下午去北元市的机票。没错，我们3个。江北省会有玉石展览，我想带你和风允南去学习一下。我看过你的简历，你和允南是校友，路上也能彼此照顾一下。你现在回去收拾下午1点的飞机。之前冯允南在学校的时候就看我不顺眼，这次一起去，希望别出问题。好。高经理，展览会就在里面。麻烦王助理了，带了2个新人来见识。哈哈，不麻烦。玉石我一窍不通，得赶紧补短板。原石区在那边，要不先去赌石区？赌石，我知道，就是那种切石头赌玉的。不止赌石，去看看就知道了。好，来，请。既然于助理懂赌石，不如上去试一块。这笑容没安好心。于安对这些确实不熟悉，难为他了。我的透视能力要是能用在赌石上，我只是懂点理论，可之前没实际赌过。那我帮你看看，我这儿全是老场口的料子，稳当。老板，不如你给我讲讲赌石规则呗？我是公司新人，这方面我还得再学。哦，是华运的员工啊，那我跟你唠唠。原来是什么都不知道啊。高经理，其他分公司差不多都到了，咱们先过去吧。好，这2位新人让他们留在这儿多学会儿。来，请。老场口出率概率大，新场口差远了。翡翠定价看种水、颜色、雕工，这些都是基础。一定能看见，一定能看见。是废料，居然真的能看见。于安，你学了这么久，怎么不买一块试试？这有此意？你疯了？赌石比赌博还坑，别意气用事，输了哭都没地儿哭。我有分寸，这块没有，这块绿太少。绿，好纯的绿，这么大个原石，里面有1斤绿。小姑娘，你是第一次赌石吧？这块料子看着不错，但这儿有道鸡尾痕，深入内部，就算出绿，也得被这道纹破坏喽。老板，我就要这块吧。经理都走了，不想再挑了。行，这块原本12000，算你1万。华运的客户，我给个实在价。这家伙不会真在赌气吧？于安，你不会没钱吧？钱都没有，你赌什么赌啊？这不是你让我买的吗？再说我没有，你可以借我呀，到时候在我工资里抵给你。好，我借给你。这次输了也不能怪你，毕竟你是个新手。钱我也不用你还我，只要承认自己能力不足就行。谢了。小姑娘，这石头是你的了。我也是第一次赌石，不知道怎么切，能不能麻烦老板您？当然是我们摊位的规矩，客人不会切，我来代劳。
那边有人开食了。白雾，那是白雾！出绿了，真的出绿了！我去，这色也太正了。太好了，我真的能看到里面的翡翠。小姑娘，6万，这块料子我要了。6万，你好意思？我出10万。老板，继续切吧。得嘞。冰种黄杨绿，这么大一块，这水头绝了！小姑娘，我出100万，这块料子我要了。这小姑娘，我出290万买你这块翡翠。赵哥不厚道，290万太少了，我出300万。少了，钱挣到了，记得还我。放心，肯定还。这是你开出来的？对啊，运气好，借了雨楠的钱，让他运气呢。他的运气怎么这么好？赵经理手下有福将啊！袁，这样，你是怀孕的人，翡翠让给公司，我们出320万买一把。为公司做贡献，高经理说什么就是什么。以后叫峰哥。钱打你工资卡，320万，1分不少啊！各位啊，不好意思，这位是我们华运员工，翡翠卖公司了，大家再找机会吧。不好意思啊，小姑娘，下次有好货先找我。好，来，坐。这位是江北徐经理，这位是云山市高经理，助理员下属冯玉楠。哟，高经理，这就是那块冰种黄杨绿吧？果然好种水啊！徐经理过目，这个呀是于安开的，种水足，颜色正。于助理厉害啊！徐经理过奖了。听冯助理说你是新人啊？对，之前我没接触过，大学学的是计算机专业，只是运气好而已。又说运气？冯助理，你觉得于安是运气吗？他呀，运气是好，但也有眼光。上次选员时，我就觉得他不一样。没有，瞎选的。于安踏实，以后肯定帮公司多挣钱。好，高经理带得好，于安以后有需要找我。好，那就多谢徐经理了。快看，就是那个姑娘赌出的冰种黄杨绿。看来昨天的事儿，大家对你印象够深，你算出名了。都是运气了，我还有好多赌石知识要学呢，得赶紧把所有知识补全，不然出率100%肯定露馅，到时候麻烦肯定接踵而来。高经理，徐总在开会，你们今天可以随便逛逛，明天早餐后再离开也不迟。麻烦你了，于助理，昨天运气这么好，今天要不要再碰碰运气？我昨天是借雨楠的钱，说不定是借他的运气。少来，出率就是出率，和运气没关系。你知道赌石的人为什么信运气吗？大概是找心理安慰吧，华夏传统迷信，道不得真。走，请。哟，姑娘又来了。昨天我那摊位出了冰种黄杨绿，今天还想试试？高经理，我想再赌一块，行吗？可别上头，赌石的水比赌博还深，好多人家破人亡的。没事儿，挣了300多万，再赌一块也亏不了多少。姑娘眼光好啊，这块黑乌纱品相不错，但来自新场口，全赌量没人敢碰。这样给你优惠16万。太贵了，你自己留着吧。姑娘真会砍价。姑娘厉害啊，这块是缅甸后江老场口的全赌料，绝对物超所值。缅甸后江我没听过。后江是老场口，料子虽小，但是质地非常好，常出满绿。高经理说的对。那这块要多少钱？最少啊10万。那这块黄磨砂加旁边那块小的，一共20万，怎么样？行，20万卖给你。靠着透视的能力赚钱真是太轻松了。不过我也要藏好这个异能，不能被别人知道的，否则可能会惹来麻烦。雨楠，能不能再借我20万？到时连之前的1万一起还你。这钱我借你，倒看看你这丫头能不能再撞大运。反正你有钱，不差这20万。好，谢谢峰哥。那麻烦老板切一下吧。先切这里，就算有料也算失效。出黑雾了，新场口果然不行。这是赌垮了吧？出绿了，真涨了！冰种西瓜绿满水大涨啊！
这家伙运气怎么这么好？居然又是兵种，这成色！小姐，2块，我出800万收了。我出1000万。徐经理，这得带江南总部，咱们一个公司的，别抢啊！这峰哥，小的让给徐经理吧，也好让他有个交代。还是你会做人。谢了袁，小的虽小，也值100来万，钱我跟峰哥凑，不会少你的。小姐，等一下，我是太一珠宝的分部经理，最后那块黄磨砂能不能卖给我？先生，你怎么称呼啊？我姓赵，太一珠宝的。好，赵经理，你可能有所不知，他刚才借的是我的钱，把我的运气都借走了。你现在买石头，岂不是连我的运气都拿走？你们怀孕连开2块兵种，风头都占尽了，我们这些人只能干看着，实在可怜啊！赵经理要是真想要的话，也不是不行。这块石头我花了10万，你打算出多少？16万，怎么样？16万，赵经理，这玩笑开得太轻了。这2天你也看到了，我这位助理连续开2块兵种，以他的眼力，那这块石头只值16万。要是开出祖母绿，你们太一珠宝可赚翻了。就是啊，后江虽然出兵少，但保不齐出满水祖母绿，到时候赵经理可就捡大便宜了。20万一口价，都翻1倍了。25万，不能再少了。说到底，石头是冤的，得问他愿不愿意。我觉得运气也差不多用光了，要不就20万卖给赵经理吧。于小姐虽然是新人，但是很实在。哎，这是我的名片，以后有任何需要，太一珠宝随时欢迎你。赵经理真会趁机挖墙脚啊！什么狗屎运气啊！连续2次都中，现在高档翡翠这么好开了？切，就从中间切，后江的料子不怕伤。好嘞。垮了，什么都没有，这是块废料。怎么会？刚才那个冰箱渣的都出兵了，怎么会？前面300多万加今天的1000多万，扣杂费还有1400万，2天时间，我居然成千万富翁。喂，爸妈。安安，你哪来的60万？你是不是闯祸了？妈，我没闯祸，我最近在帮公司赌石，刚开了2块兵种赚的，我给你们转点，让你们补补。好，等我回去看你们。高总，圆圆，你可能还不知道，你卖给赵经理的那一块石头啊，最后什么都没开出来，20万块钱啊，那算是血本无归啊。那一开始就是用来掩饰的，一开始就知道里面什么都没有，谁知道赵经理突然跳出来非要买呢？太一珠宝那可是国内钻石顶尖，向来目中无人。这次你很好的打压了他们锐气，给我们出了一口气啊！我只是运气好而已，还有很多要学的呢。运气可不是万能的，知识和经验的储备也很重要。保险箱拿回来了，你和冯雨楠呢一起把它送到公司物流通道，小心安全。行，我这就出发。等我们办完事儿，我们去喝一杯咖啡，你看怎么样？好呀。这是我俩留给我的遗物，赶紧报警！站住，把项链还回来！交警同志，就是他突然间窜出来拉着我们，害得我们差点被车撞死。对，看着把我给伤的，哎呦喂，疼死我了啊！少胡说八道吧！要不是你们抢了我朋友的项链，我会追你们。我已经报警了，等警察来了就说清楚了。我抢你朋友东西，意思是说我们抢劫呗？告诉你啊，饭可以乱吃，话不能乱讲啊，小心我告你诽谤。你们仨人少废话，等警察来了再给我掰扯。刚才没有见他们丢东西，只能等警察来了。把我奶奶项链还给我，那是留给我的遗物。凭什么说我抢东西？拿证据啊！你是他们抢的？对，他们骑摩托车抢的。哎，警察同志，凡事都得讲证据吧？搜我们，搜出来我认。那要是搜不出来，那你可得赔我们这个精神损失费，还有误工费，是吧？好啊，找不到我就赔，赔多少都行，我现在就搜。你这搜查不专业啊！找那位美女试试，说不定我内裤里藏着项链呢。你，哎呀，不行，让那美女来搜吧，没准我内裤里也有好东西呢。我来，在场没人比我更专业。警察同志，开玩笑的。是。
有没有找到？他们身上没有。我就说你们碰瓷儿，赶紧赔钱！哎，还有我的那一份，1分不能少啊！告诉你们。我奶奶的项链怎么办？别急，我想想办法。等一下，你们这车我要检查。别动我车，这是我命根子！我告诉你，动我车，我跟你玩命啊！哟，怎么了？难道这车里有东西啊？我来搜，保证不毁你们车。警察同志，你别当真啊！谢。哎呦！你们这些小偷！不是这，你怎么知道？项链怎么找到的？碰巧找到的而已。最近流窜的飞车贼就是你们吧？人赃并获，还叫你来？警察同志，不是我。行，等会儿你和我们去做个笔录，这2个人我先带回。干，你给我玩阴的是吧？带走。这次真的谢谢你啊！谢谢你帮我找回项链。不客气，应该的。只是我刚才正好提醒执法人员说这车是改装的。我们也走吧。峰哥，峰哥，刚才我们遇到飞贼，幸好我发现那车是改装的，才把项链找回来。哎呀，人没事就好。那保险箱啊，我已经让经理锁好了，翡翠没丢。小鱼连续赌中2块翡翠，最后那块不中还卖给别人，不过没受伤就好。于经理啊，那小鱼可是借了我的钱买的翡翠，真是出了什么事，我可得找你算账。嗨，高经理，你连续得了2块翡翠，还捡了个宝贝助理，要真是来找我的，我可把你留下当顾问了。对啊，到时候啊，连高经理一块留下，我们呢可不放人啊。你要不要去茶水间喝杯热水？没事儿，我休息会儿就好了。小冯，喝口温水缓一缓，我之前也遇到过，睡一觉就好了。谢谢刘姐。小鱼，我还以为你当不好这个助理呢，没想到你这么厉害，还这么机灵。还是刘姐之前教我认翡翠，不然我也不会这么快就上手。这个是我之前用赌石的钱买的，谢谢你之前照顾。傻丫头，不用了，改天请我吃巷口的老火锅就行，要特辣的。买都买了，刘姐拿着吧。周末我一定提前记着，保证让你吃够特辣的。哎，对了，还有一个快递，昨天你没在，我帮你收了，老家寄来的。那就多谢刘姐了，周末我一定提前记着你的特辣火锅。我记得爸也不用烟枪啊，怎么寄了这个过来？这烟枪好像有些年头了。喂，爸，你不是不用烟枪吗？怎么给我寄了这个过来？是我前几天收拾老屋，翻出一个压坏的木盒，里面的烟枪倒是完好，我不懂用处就寄给你了，你认识不？要是古董就卖了吧。我也看不出来，不过我们市的齐老比较懂古董，还特别有名气。明天我拿过去找他问问。行，那你去。对了，东西前几天就到了，怎么才打电话？我前几天不是去北元市出差看珠宝展吗？那一车珠宝好几千万呢，我就给忙忘了。好吧，你跟妈多注意休息啊。明天带烟枪过去，看齐老怎么说。我现在玉石知识太少，得赶紧补，不然偷师的秘密容易露馅。请问你找谁？你好，我叫于安，我找齐老。齐老不见客，您请回吧。麻烦您通传一下吧，就说我有一杆烟枪，是祖上传下来的，想请他长长眼。你好，我是齐老的学生方木。你好，我是于安，请跟我来。齐老好。小友你好，请坐。
于小姐，这是今年的西湖龙井，来。啊，谢谢，茶很香。小友是有什么宝贝要我长眼呢？七老，这个是我爸从老屋里翻出来的，我看这材质呢，像木头又像金属，枪嘴呢是暗金的，我实在搞不懂这是什么，所以这才想请您看看。这纹路是明代的云纹，枪身材质不是木，是银红木，用银箔包裹阴沉木，历经100年以上才能有这样的质感。那这个烟枪是不是古董？何止是古董，这是明代一位将军的随身物，枪柄的暗金是鎏金，比黄金还要硬。你父亲能翻出这样的宝贝，也是缘分。既然是传家宝，何以要卖？这个东西留在我爸妈那儿，怕连累他们。我也刚毕业，工资只够养活自己的。这个东西值钱的话，就想换点钱，给家里增添点积蓄，这样我爸妈也不用凌晨3点去劈菜了。姑娘，我出750万，收了。老师给的价是到顶了。上次在拍卖会有类似的烟枪，才拍了680万，还要扣佣金。不用750万，700万就够了。既然是齐老的话，那我就放心了。难得你不贪财，我给你开支票，1分不少。于小姐，你现在在哪里工作？我现在在华运珠宝当经理助理，刚入职3个月呢。这是750万，你看一下。谢谢齐老。哎，该我信你。现在这么时尚的孩子很少见。于小姐，我叫白萱萱，我可以加一个你的联系方式吗？之前我听说过你赌石的事情，你蛮厉害的。好啊。于助理的事情我也听说了，这是我的名片，要不要跟我去玉石协会看看？好，那就多谢方先生了。齐老再见，萱萱再见。这是我开的明玉珠宝，玉石聚会平时也在这儿，对内叫明玉阁，我带你再转转。好。这么年轻就被老板带进来，身份肯定不简单吧？穿着倒普通，倒不像富家千金。3赌没了2个，再没了最后一块，你可真要砸招牌了。哼，要你管？别闹，我带贵客来了。贵客？对，华运珠宝经理助理于安。原来你就是那位神人，久仰大名。季经理、李老板，晚辈于安，很高兴认识2位。早就听说云山是出了个年轻的高手，没想到这么年轻，佩服佩服。人家3赌2掌，某些人呢3赌没了2个，能不佩服吗？哼，我才没工夫跟你闲扯呢，我还一块石头没切呢。哼。于安，看看。有货，这块肯定有货。这要是再没货，我这100多万真打水漂了。干清楚，成了。这块石头总算没白买。这块有绿，能出不少好货，值了。这算什么？于助理骑的那块冰种翡翠啊，那才叫神呢！要是我当时不在云南，我肯定第一时间去北云市找你。运气好而已。运气在这行确实重要，但这也是实力的一部分。方老板，于助理这么好的眼光，怎么不邀请他加入我们玉石协会啊？哎呦嘿，我把这事儿给忘了。我之前猜过加入协会的事，但我是新人，靠透视眼猜出那些战绩，要是被发现就麻烦了。我们协会啊，在当地有30多人，但是管事儿的就我们仨。虽然小，但在本地有渠道。你要是有兴趣啊，大家资源共享嘛。对，我们太乙和华运啊，属于公司竞争关系，但是不影响我们私下合作。加入我们有很多好处呢。加入能认识更多人，学更多的东西，但答应太急会让人看清。谢谢你们的好意，我会认真考虑的。我给你看看别的好处啊，说不定你就动心了。于助理上次在北云市的表现，我们以前没见到，今天啊，可否让我们开开眼啊？于助理要是让方老板肉痛，我做东请你吃饭。我知道你们打的什么主意啊！我以后那些收藏品跟你们可半毛钱关系没有啊！每个新加入协会的人，我都会让他们上我的收藏室挑一块原料来赌。上次李红叶就赌出了一块玻璃种，300多万呢。好啊，我也正想看看你们大老板的收藏室呢。好，跟我来，走。这就是我的收藏室，这些都是我10年前花费上千万买的料子，解了一部分，还剩了不少。于助理有喜欢的，挑一块吧。
方老板，你这块每次来我都想买。不卖。你叫范 K 挑，方老板是富家子弟，10年前上千万对他不算什么。要是不喜欢这行，我们也认识不了他。10年前花上千万买这些，肯定早就回本了。这收藏室料子比外面好太多，简直是赌石圣地啊！方老板收藏果然不一般。这块的滴诺还有裂痕，不值钱，得快点，后面还有事。这块。方老板，你这块料子保不住了。每次你请进收藏室的人，哪个能不看上你这块开了天窗的宝贝？是啊，王非你带人来，要是看不上这块，才真是白跑。于助理，这块是我压箱底的，你换一块，我给你打8折。行吧，既然方老板舍不得，那我就换一块。方老板，就这块吧。哎，这块行，一口价20万。方老板，20万是不是虚高了？这黑乌纱可……老李，你忘了这块是麻蒙敞口的老料，当年我买它也花了10几万呢，加几万只是保本儿。麻蒙敞口确实是老坑，乌皮黑皮都比较常见，种水纹赌绿，就是出玻璃种太少了。于助理果然懂行，这要是出个祖母绿啊，那可是金山银山。刷卡还是转账？20万我现在就付。扫码吧。好嘞。于助理，要不今天就在这儿结了，让我和老金长长眼。好啊，我现在就试试。这水雾是黑丝啊！麻蒙料果然容易出瑕疵。出绿了！于助理，我多加1倍钱给你买这块。1倍？你欺负新人呐！这水种不普通，我出50万。这料，老金，朝阳珠宝行不差这点，我出60万。他也要想留住客户，那就是靠你少来！我们长益现在就缺高端货，你别跟我抢。我出80万。于助理，这块料能让回给我不？要不我全把它解了，说不定下一刀就垮了呢。高冰飘绿，大厂的，我出400万，连1半我也要。400万？高冰可是玉石第2档，你太抠了。我出500万。我出800万。于助理，我想收来当我的镇店之宝。3位就别争了，方老板，你的收藏室有的是料。季经理，这块小的就让给你吧。于助理，为什么选我？大家都是协会老交情了，公平一点嘛。这一块呢，正好补一下你们常运高端货的缺口。还是于助理通透，我没意见。小鱼心思果然细腻，我没请错人。于助理，这份人情我记着。哎，于助理，要不要和我们一起去处理一批料？好啊，走，看看，不错吧？小鱼，你看这高冰，加工之后绝对亮眼。谢季哥。对了，方哥，我想买你院子里这台机器，还有这些新敞口毛料。收藏室的可不行啊。不是收藏室的，就是院子里这些普通机器和毛料。小鱼是想练手吧？刚入行就4赌3张，得熟悉工具啊。这机器半自动，用了半年，毛料10万，机器4万吧。我给20万，方哥你安排人帮我送。方哥，机器你再买新的也就几天，毛料你都看腻了，立马进新货。行，那机器啊，我给你换成全自动的。不用全自动的，就这台手动的机器就行。小雨，怎么了？方哥，你这块废料能给我吗？我想研究一下马尾柳构造。这里面全是裂痕，就算有绿，也碎得不能用了呀。我就是想拿它跟书上的知识对比看看嘛，反正也是废料。之前有人开出帝王绿，可碎得跟渣似的，没用。我研究研究再说吧。喂，高峰哥，我这出了块老坑高冰，你快来。好嘞，我马上就到。你东西在哪儿呢？我看看。急什么？啊！哇，这高冰都快进入玻璃种了，飘绿的纹路跟活的似的，这绝对是翡翠当中的顶级货呀！你这运气怎么这么邪乎啊？我昨天啊去方木公司，他们想邀请我进玉石协会，这料啊就是从那儿拿的。
玉石协会啊，之前找过我，你呢想进就进，但是这块石头你能从那儿带出来，实属不易。方木人很好的，没有因为我是新人就想拿捏我。哼，还拿捏你？他们得有那本事啊！那些老家伙看到你简直是望尘莫及，你是4赌3赢。一般一般。这块石头啊，公司怎么着都给你1000万，你到时候就等着数钱吧。哎，对了，以后再有什么好料，先记着公司啊。知道了，高峰哥。我走了。好。是个极品，虽然小了点儿，这帝王绿我要留着传家，多少钱都不卖。妈，我回来了。安安，你怎么突然回来了？买这么多贵的东西干什么？你才刚工作不久。妈，我这不是休假了吗？这不是想你们了吗？而且啊，这东西又不贵，这是我特意给你们俩挑的。哎，我爸呢？爸。爸，你看，这是我给你买的中华烟，还有这些国窖酒，好几百一瓶呢。刚毕业就乱花钱，烟酒对身体不好，收下来吧。知道了爸，那我下次不买了。啊，刚毕业你在外边挣钱，不能乱花钱。爸，你还记得之前你们寄给我那支太爷爷的烟枪吗？那就是个旧烟枪，有什么说头？妈，那是古董，王公贵族用的，我卖了650万呢。650万？600多块，值得你爸大惊小叫。是650万，不是600块。你没有发烧吧？爸，是真的，那真的是古董，那是清朝的，我都卖给古董商了，钱都打到我卡上了。600多万，那得多大一笔钱呀！爸妈，以后你们不用省钱了，我养你们。早知道那烟枪是个宝贝，就该留着做传家宝。爸，卖掉换钱才踏实，要是留着当传家宝，万一惹出乱子怎么办？咱们家这房子也该翻修了，你们也不用种地了，我去给你们承包后山上的果树，你们打发时间就行了。不行，600万虽多，以后你结婚买房子，乱七八糟的花钱的地方多呢，房子先不修了吧。哎呀，爸，修房子不耽误我们生活的，放心吧。这些单位真气人，要这个文件那个证明，明明已经弄好了，又踢皮球。我跑了村部、镇上还有县城，结果还是没有弄成承包山头的事情。上次你给我买的好烟我还留着，要不明天拿着去送个礼，再请他们吃个饭。送什么礼？天天喊扶贫，也没见他们干成一件事。还是我实力不够，要是我能再强点，他们早巴巴的凑上来。爸妈，房子照样修，承包山头的事情，我再想想办法。小鱼，可算找到你了，你妈让我来喊你了。你有个朋友来了。朋友？我怎么不知道我有朋友来？挺漂亮一姑娘，穿得跟电影明星似的，就站在你家院子里。难得有朋友来，回去好好招待人家。到底是谁啊？走吧。妈，我回来了。冯雨楠，你是怎么找到这里的呀？怎么不欢迎我来你家吗？欢迎欢迎。安安，你朋友长得真漂亮。阿姨，我找于安安有点事儿。安安，你还愣着干啥？给你朋友倒茶，用你上次买的最好的龙井。好，我这就去。好，我这就去。阿姨，不用那么麻烦，我不渴。不麻烦，这茶叶是安安特意买的，我平时都舍不得喝呢。不用了。那你们聊吧。冯助理，你这次找我来到底什么事情？于助理，我们都是同事，不用那么生疏，叫我雨楠就行。雨楠，高经理说你老家的手续还没办下来，让我过来帮你。雨楠，我这是私事，怎么能麻烦你大老远跑一趟呢？实在是太不好意思了。高经理说了，你是公司的得力助手，你的私事啊就要按照公事来办。雨楠，真是太感谢你了。别太客气了，你们这儿的空气挺甜的，比城里舒服多了。雨楠，你要是在农村里待久了，就觉得无聊了。我上小学以前在农村住过，现在回去连老家房子都拆了。雨楠，我去镇上跑了3次，他们说手续少材料，你有办法吗？放心，我可是冯家大小姐，交给我。喂，于安，我在302包间，张县长快到了，你赶紧来，记得把账结一下。好，我马上到。方小姐，久等了。我们坐下聊。张县长，这位是我同事于安。于小姐，幸会幸会。张县长好。张县长，我同事家的手续你应该清楚了吧？清楚清楚，是我们工作没做到位，给方小姐添麻烦了，我自罚一杯。那张县长尽快处理。好。张县长，今天我请客，想吃什么随便点。雨楠，这次承包山的事就多亏你了。
我之前跑了好几趟都没有进展呢。不过是张县长想卖个人情。不管怎么说，还是得谢谢你啊。小事一桩，不必放在心上。对了，县城虽然小，但是你要不要去逛逛？你们这儿有古玩城吗？有是有，不过都是老头去的地方，你感兴趣？走，现在就去。走。元，你看那立苍玉印，马王堆的。假的，博物馆的东西怎么可能在这儿？我知道，逗你玩的。姑娘，我这扳指是高冰的，10万。玻璃做的，还敢说是高冰？走吧。老板，这个多少钱？6000。清末镇宅的，红痕是汗血宝马象征。石头嘛，要6000，你怎么不去抢呢？这不是普通的石头。600。姑娘，你砍价太狠了。那算了，最少1200。1000，卖的话给我打包。行，算我亏了。云南，我来看看。给。就是个石头，这红痕是从里面透出来的，有可能是吸血石。真的？这块头虽然小了点，但是肯定值个10万8万的吧？没想到还捡漏了。你运气可真好。你眼睛怎么了？没事，昨晚没有休息好。老板，这钢笔值多少钱？民国派克，抗战时期参谋长用的收藏款。这钢笔有些年头了，但升值空间小，就值个128千。我要了。白光几千到几万，绿光10几万，这金色肯定不一般。小姑娘，雍正年间的老物件，优惠给你。这东西澳门拍卖过1000万，你不会以为是真的吧？小姑娘，古玩街有规矩。老板，我买个仿古瓶，用来插花，你说个价吧。8000。800还差不多，最多给你1000。行，开门生意。你没事吧？脸怎么这么红？云南，我可能赚大发了，这瓶子是真的，快回去。你不会以为这瓶子是真的吧？要是国宝根本不能卖，你不知道。以前我也不信，但异能挑的，说不定这异能跟他有关。这瓶子像少了点什么，眼睛怎么这么亮？难道文物里的气能提升异能？刚刚帮你解决麻烦就不理人了，太现实了吧？你先帮我看好这个，我再去一趟古玩街。谁要帮你了？他是文物专家，发他肯定没错，说不定还能见面。整条街都看了，没再看到金光，难道就那一个？怎么样，买到了吗？你刚才那个是发给谁的？一个做文物的熟人，我刚才给他发了信息，拍了照，他急着过来。那这真的是好东西啊？是真的，我怎么会骗你呢？请进。雨楠，你怎么在这儿？齐爷爷，你也来了。冯雨楠居然认识齐老。小姑娘，我是轩轩的爸爸，也是搞鉴定的。你说的瓶子在哪儿？您小心。真的？
这是清朝青花竹石芭蕉纹玉壶春瓶啊！我居然能见到真的！是我在古玩街买的，我和雨楠一起买的，他能作证。白班长，你看这东西是不是刚出土的？错不了啊！拿这东西陪葬，地位不低啊！哎呀，这墓肯定是被盗了，可惜了。你运气可真好。你能上交国宝是大功啊，国家还会奖励你呢啊！齐爷爷，那这瓶子能值多少钱？哎，这不是钱的事儿，这是国宝，毁了就是文物界的损失啊！谢谢你，要是没有你，这瓶子估计是要没了。应该的嘛，我刚好看到了。你在发现这个东西的地方有没有其他特别的点？有，我第2次去古玩街找摊主的时候，他说是2个农民模样的中年人卖给他的，他们肯定不懂文物，不然怎么会几百块钱就卖了呢？要是专业盗墓的，至少会小心保存，总比当成普通的瓶罐损坏了好啊。要不报警吧，让警方来介入调查，可以调查一下监控和画像，说不定能找到那个人。这是目前最好的方法。你居然能在古玩街捡到国宝，真是让人佩服。我最近在学习古董知识嘛，我发现书上的知识套在这个瓶子上，刚好都对得上，就想着买下来，反正便宜嘛，就问问你们。齐老，如果那真的是盗墓的话，那肯定他们想卖个高价，卖不出去的话，肯定想去熟悉的地方，比如说云山市，大且熟悉，可能性更大。你脑子转得快，我果然没看错人。警方说会配合的，但是我们得尽快赶到云山市，不然文物被认出来就不好追啊。小鱼啊，你和我们一起去吧，你懂鉴宝，能帮上忙。求之不得，正好跟前辈们学习。我就不去了，你家里的手续还没办完，我得去盯着。谢谢你啊，于南。小鱼啊，你对云山市的古玩市场熟悉吗？熟悉，我查过资料，有3个最大的云山市市场，最大的是云州古玩城，要不咱们就去那里吧。我去过云州古玩城，那里人多，摊位也多，得仔细找。你去过啊？到那之后，你可以给我们指挥吗？当然，我可是云州通。云山市有几个古玩街，热闹的2个，萧条的1个，咱们先去古玩街，最后广场集合。好，我去热闹的那条。齐老，鉴定书的电子版发给你了。小鱼，我让轩轩跟着你，看看你到底是有实力还是运气。好，那我们走吧。哎，工艺、款式、铭文都没问题，你快看看。这是民国仿青的，釉色不精细，不太值钱。你判断的真快。姑娘，这可是齐白石的真迹，30万拿走。这种批发市场要多少有多少。是行家呀，我拿点真货给你。行。这紫檀手串天然带香，绝对是真货，18万。这几颗不太完整，顶多就12万。确实是真的，但是缺珠影响价值。姑娘，这个买回家常玩也值当啊。青花桃符文橄榄瓶。老板，这个瓶子工艺真不错，风格也很复古，买回去当成家宝，跟孩子说是爷爷的爷爷传下来的。这姑娘说话有意思，下次我也跟我儿子这么说。要不800一起带走？姑娘，这价吓得我，这可是我几千块收的，这工艺足以以假乱真了，少于6000块不出手。最多4000。5000，不能再低了。行吧，5000就5000。这个和你之前的那个一样吗？这个老板没说错，这东西确实是挺不错的，哪怕不是文物也不亏。带回去让白馆长和齐老看看。有道理。哎，老板，你这儿还有类似的瓶子吗？我想凑一对。那天有个农民工打扮的2个人过来卖，就1个，没有联系方式。这样啊，可惜了。走吧。哟，
这不是于安吗？哟，王菲，你实习期没做完就走了，找到新公司了？在宏安珠宝当经理助理，凭实力拿下的。你之前销售差得很，钻石都分不清，还来古玩街捡漏，不怕被人打眼啊？啊！看看这个。哼，美女，别听他忽悠，这要是真的，至少上亿，他哪能懂这个？这个就是普通工艺品，雕工浆，没老物件包浆。不是，拿手机装懂行，真丢份儿。这才是南北朝古佛，那时候不刻底部铭文，仿品才佳，懂吗？老板，这个多少钱？小伙子眼光真好，6万拿走。啊，6万，美女，喜欢吗？送你。谢谢，我不需要。我们走，让他自己玩。别，急什么呀？怕我抢了你的喽？哈。这个陶器有绿光，是宋朝的，就算有裂纹，价值也不低。老板，这个陶罐多少钱？这个20万。这么贵，那你留着传家吧。哎，别走啊，价格可以商量。5万，能卖就卖。8万。哎，5万就5万，转账还是刷卡？转账吧。难道这个也是古董？不是，就是买来感人的。不是，你疯了？你真觉得你这个破陶器比我这个古佛还好啊？好不好？去古玩店看看不就知道了。老板，我这是南北朝的古佛，看看值多少钱？哎，这位先生，您这古佛是现代鎏金制的，铭文机器雕的，不是南北朝的。你懂不懂？这明明是南北朝的。反正才6万块，王少不差钱。要不咱看看材质？你那破瓷器也不是什么好东西。哼，这位小姐，看看您的东西。麻烦老板长长眼。这是老物件了，15万，小店收了。要不您再仔细看看，不止这个价。不是。 25万，不能再多了。唉，既然您不识货，那我就去别家看看。哎，60万实价，宋代物件，釉色脱落有裂缝，拍卖扣完手续费，你们没这么多。行，那就60万。啊！走，我们还有别的摊位没逛。于安，你走着瞧。你眼光这么准，之前是做过鉴宝吗？从小感兴趣，看过很多鉴宝节目和书。我们快走吧，还有好多摊位没有逛呢。青花陶符文橄榄瓶，我居然能见到真品，谢谢你啊，于小姐。应该的。齐老，你们有什么发现吗？那2个农民的信息问过了，东西被人买走了，警方正在追。那我们兵分2路，尽快找到剩下的文物。于安，你没事吧？刚才有点晕，现在没事了，没吓到你吧？是不是低血糖了？要不我们先去吃点东西。上次从国宝吸收的能量，说不定能缓解。不用了，现在已经好了，我们继续找吧。那我扶着你。老板，这个多少钱？不卖。为什么？你们刚来，跟2个老人站一起，其中一个是博物馆白馆长，
他之前也看这瓶子很久了，肯定有来头。嘿嘿，这是我们的工作证，这个瓶子的真假我们能鉴定。你们没骗我？没骗你，贩卖国宝级文物是违法的。我能确定这瓶子是国宝级文物，主动上交国家可以给你奖励，并且颁发奖章。可要是私下卖的话，不仅没钱收，还要坐5年的牢。你选哪个？我真不知道这是文物啊！我从2个农民那收的，我这就上交。我没卖出去，不算犯法吧？对了，奖金我不要，给个奖章行不？奖章有没有不知道，反正流程不是我们说了算。先联系卖你瓶子的人，行吗？喏，我留了电话，现在打。喂，我现在就过去找你。走，我们去找他。走吧。快进来。徐老板等半天。于老板，这个就是买家啊？对，王老板乔迁要上档次的东西，先看货。嗯。这几个瓷碗做工倒是挺精细的。刘老板，这4万8我不卖了啊！不是说好1万2一个吗？这可是土里挖出来的，2万一个。你再让我看看。哎，别动！再动我弄死你！小友，哎，别动啊！这是我土里挖出来的，凭什么不让我卖？你妈还在医院吧？你要是坐牢的话，谁来照顾你妈呀？别动，警察！我错了。大柱哥，我都说了不要来了。你没受伤吧？刚才吓死我了。没事。去了，您先看看。这是北宋的官窑瓷。喏，这玉牌是皇家的陪葬品。这玉牌是皇家的陪葬品，都是同一个墓室的。带走。于安，刚刚吓死我了。我这不是没事吗？别担心。徐安，你和玉楠回公司帮忙，事情太多。峰哥，哎呀，不好意思，本来你们在休假，实在忙不过来，才把你们叫回来的。经理，别这么说，是该回来上班了。经理，别这么说，是该回来上班了。家里的事处理怎么样了？都处理好了，多亏了雨楠帮忙，不然还没解决呢。算你还有点良心。你们要好好配合，互相帮助。一定一定。这次叫你们回来啊，是有一个很重要的事情，客户需要做文物方面的推广，需要2个专家。你们呢，都是这方面的这个重要专家，所以呢，这个事情交给你们了。行啊，正好某人是文物工程，也算是发挥特长了。别埋汰我了，一起努力吧。好了，本来呢是让江南分部参加青州区域的会议，但是你呢，这3赌2掌传出去了。公司呢就派你们2个代表公司参加这个会议，同时呢去采购这次的钻石和玉石原料。经理，你让1个人去就行了吧？我去太浪费资源了吧？你看看你，我去浪费资源干嘛？哎呀，采购需要2个人一起配合才好。跟着雨楠能学不少呢，我赌是靠运气，真本事不如他。好了，机票都订好了，这个呢是华宝协的邀请函，主管国家自然资源部，很权威啊。方老板，你怎么在这儿？介绍一下，华运江南分部周经理周子航。周经理你好。江南分部经理，那是我上司的上司。你就是那3赌2掌的于安吧？早听说你那2块高冰翡翠了。
你们是来参加华宝协会议？对，江南分部让给我们的机会。会议啊，不用认真，明天啊签个到就行。有我和冯老板在，齐老啊还是协会的名誉专家。那我先回房休息了。于安，你也早点回去。行，你先回去休息。明天跟我们去玉石市场赌2块料。可是我和雨楠明天还要去采购原料呢。让冯助理自己去，你正好跟我们一起看看行情。没事，我一个人也能行。行。方经理，周经理。雨楠，我一会儿还有事，先走了。你有事的话，一定要给我打电话。放心，酱料的事情交给我安排了。于助理，时间差不多了，我们出发吧。那边有几个人，过去看看。好。这么大的毛青料，居然全是实渣。再试试，说不定有料。我之前要触碰才能透视，现在离2米远也能看到。全款了。这小料里有糯种清水氯，虽然薄，但能验证我的能力。老板，地上那个籽料可以让我看看吗？8000块卖给我行吗？这料2面都没遇，你要？我想在里面研究研究。行，8000给你。于助理，这料没痕迹，买它干嘛？年轻人想长长见识很正常，这不正好有切丝机，拆开看看好了。麻烦您帮我切一下吧。姑娘，我出8万，这料我买了。我出18万，卖我了。不了，我想留着自己收藏。于助理，这块料你要是不想要，卖给我吧。周经理，公司派我采购原料，这料我得带回公司。周老板还不下手？那我先下手吧。切了。周经理，这块看着有沙壳，但是里面肯定有翠。禁忌言，要是长了呀，你就是我的福将。我不过仗着异能才有这眼光，那算什么福将？周经理，长了得请喝酒呀。长了呀，就去星级酒店，随便你点。有雾，白雾。有雾，稳了。我出80万，200万，我收200万。哎，那个我不拉，这料啊，我留着自己用。周经理，今天得宰你一顿星级酒店了。星级酒店，我还从来没去过哎。那咱们去星级酒店吧，可别让方老板等急了。好，麻烦把我的料拿过来。哎呀，走。运气好有什么用？早晚栽跟头，下次遇到你10倍价。周经理，方老板，你们有收获吗？周经理出芙蓉种，于助理出糯种，我没买。于助理又赌涨了。对啊，我那个糯种想带回公司，你觉得行吗？行，我买了点毛坯钻，剩下的钱买了低端翡翠。今天啊，福将立功，我请大家啊去5星酒店，好好宰他一顿。今晚不醉不归。好，走了。走。周经理早。方老板早去市场了，他说今天啊赌点好料。那我们也赶紧去吧，说不定能赌到好料。昨天啊那糯种只是试水，要赚大钱得挑好料。靠你了，福将。行，走吧。雨楠，没想到在这儿能遇见你啊。王妃，我跟你不熟，叫我冯助理。跟这种人没什么好说的。于助理，别急着走啊！既然大家都是圈子里的，不如赌是对赌。对赌？怎么赌？2人各买1块料，谁开的贵，谁就赢了。输的人要把料子给对方，还得出对方的原料钱。赢的人拿2份，不用花1分钱。别理他，他没安好心。于助理，这玩法有意思，我看好你哦。来我江南分部啊，给我当助理，直接和经理啊平起平坐。于助理，你敢不敢？你提的要求我都同意，开始吧。这块是老敞口的，切出以后应该有料。终于选了。于南，这料子是贴货，哪有这么完美的样式？你怎么知道？我有我的办法。要是你最喜欢这块料的话，那我就拿这块。可你不是说它是假货吗？放心，输不了。于助理，选好了，我们来解释区吧。于助理，先看你的吧。我看你这块料品相挺不错的。请。于助理，之前你运气那么好，让我们看看这次你又会遇到什么好货。之前还发生过什么吗？你难道不知道吗？于安第一次赌时，在北原市珠宝展3赌2涨，云山市的圈子人都知道。
这是贴货，这么大的市场，居然有这种东西！负责人在哪儿？赶快过来！你敢做贴货骗人，半天内搬出去，租金押金不退。我做了10几年，哪儿会砸招牌啊？贴货都是混在批的货里的，哪儿会放在摊位上让顾客当场解啊？于助理，运气好不能当饭吃，还得有真本事呀！你开了贴货，这局算你输了吧？真对不起啊，是我看走了眼。赌石啊，有输有赢，不要欠我来付。你之后呀，要是想到江南来发展，随时找我。于助理，贴货都是人家切过的废料，你以为里面还有东西啊？请您继续切吧。有料，还有料，还有料，这是金丝种，大涨啊！老板，你这块料卖不卖？我出60万。我出80万。抱歉啊，不卖，我现在正和人比赛赌石呢。比赛谁开出的料子贵，当然不能便宜卖。老板，300万，我出300万。于助理，听说你公司预算用完了，这块料卖给我吧，400万。好，之前答应过你，有好货就留给你。好，回头给你转钱啊。好，王菲，现在该你解释了吧？王菲，赌约是你提的，你不会耍赖吧？啊！这块料跟方木收藏室的一样，中看不中用。为什么是空的？哎，品相好，里面居然空了。王菲，赌约是你提的，不会耍赖吧？于助理，这钱能不能晚点给我？你们公司能有什么好料？再来块贴货的话，我可没这运气。王助理，动手之前考虑清楚后果。你别太过分。过分的是你吧？设局下套，结果搬起石头砸自己的脚。算你走运。恭喜于助理又开出一块好料，我之前呀得到一块毛料，正好这儿有解释机，开出来看一下吧。好。方总，开出料可得先卖我啊！我公司还要留着用，哪能卖你呀？唉，彻底垮了。早知道带于助理来买石料啊，沾沾运气，也不至于这么倒霉。于助理一向运气好，废料能开出金丝种，比不了。你们还真信我有好运气啊！东西采购齐了，我先带东西回去，晚上大厅集合。别去太吵的，清静点，能聊天。鬼市不错，青州必去的地方。鬼市我也去，鉴宝能力说不定能用。赶紧走。哎，等一下，我之前从你那儿买的料子用完了，我想再买一些料子回去练练手。你自己买石头练手？对啊。我叫工人来，让公司物流啊给送回去。好，那就多谢周总了。你准备买多少？买个180万吧。180万？你之前连打车都舍不得。这块30万，我ထား了最贵的10匹锦石，肯定出好货。里面是芙蓉种，值这个价。行，我买了。行。于助理，这些已经装好了，明天给您送到云山市。好，麻烦你了。哎，老板扫钱。好。差不多了，我们去汇合吧。没想到你买了这么多，走吧。我以为鬼市是要证明身份的隐蔽地方，原来不是啊！你想多了，有人管理的就是比古玩街能玩，记住别打眼。古代鬼市卖来路不正的，现在啊正规了，但是规矩还在，要看眼力。那我要好好逛了，说不定又能捡漏呢。这边规矩啊，不是要买的别还价，家伙多得警惕。走，看看去。远，你看这
这个簪子怎么样？白色光圈，最多1万，清之前的藤簪，有点价值。眼光不错，这个有点年代。你们入手什么了？没看中的。老物件买一个少一个，也就这比价稍微好点。我们再转转吧。好，去吧。姑娘，没看到心仪的，我那儿有比外边好的，要不要看看？好啊。战国青铜9绝，藏着怕被别人盯上，5万一个，要不要？你工艺品市场批发的吧？我不买。看了不买，哪有这么轻巧的事情？你这人怎么这样？小雨，怎么回事？你们想强买强卖啊？他没还价吧？我只是问了2句而已，根本什么还没说呢。没还价就敢拦人，不怕被这里管理者赶出去？别放心上，他们就吓唬新人，真闹起来还可以报警。刚才还真有点紧张。于安，你们去哪儿了？我找你们半天。没事，就发生了点小插曲而已。姑娘，一看就是识货呀！这东西是鲁班锁，没有口诀根本打不开的。来，这要是急着打开的人，可不得急出心脏病啊！老板，这多少钱？盒子5000，古钱必是老货，这个底价4万，一块都给你了。我只要盒子，2000块。咱们走吧。于安，为什么要买这个？这鲁班锁也没包浆，木材也是普通柏木。你之前连国宝都能捡漏，这次怎么买这个？该不会里面藏着东西？就之前那几枚古铜钱，他还没买。这里面呀有2层储物空间，那个摊主只知道1种开法。我再试试看。只能砸开了。这么精致的东西，砸了可惜了。这里面有东西，必须弄开看看。放心吧，我有分寸。这真是里面的吗？这个是红玉，市面上根本就买不到。我之前用异能看到双层光圈，就猜里面有东西。哎呀，这是血玉啊！我出100万买。我出110万。我找的这珠子找了半年了。我不卖。这个你拿着，之前你不是帮我翻新家里的房子吗？我也没有什么好感谢的，这个就送给你，当做礼物吧。这也太贵重了，我不能要。我也没有什么其他拿得出手的，反正你喜欢古董嘛，正好送给你。好，那我们走吧。高总，这个是报表。这些东西不错，够用到忘记了。你把赌出的那个甘青种的那个石料流公司我记着。这年轻人踏实有忠心，以后我升职青山市经理非他莫属。应该的，公司帮了我不少。钻石旺季在冬天，春节大家买珠宝，你们好干，奖金翻倍。我们会紧盯业务的，高经理。对了，明天在京都有玉雕大师的聚会，你们代表公司去参加。好。现在才9点，是不是太早了？我还以为要再等1个小时呢。大师都在路上了，很多品牌都来了，我们不能最后到。行，走吧。我倒要看看周明强大师有多厉害。雨楠，怎么哪儿都有你啊？你们华域能来，我们红安就不能来？知道今天这场聚会谁赞助的吗？罗俊罗老板，云山市的房地产大亨。所以呢？哼，你之前就是运气好，现在这么大的场合，待会儿你可别丢脸。他跟你说什么了？不用管他，一个跳梁小丑而已，不要因为他坏了我们的好心情。别怕，有我在，他要是再对你不客气，我饶不了他。
我饶不了他。各位中午好，今天我们因玉石相聚，大家为云山的行业发展做出了巨大的贡献，在这里我敬大家一杯。朱大师，久仰大名啊！不敢当。大家稍等一下，稍后请大家拿出自己的实力，让朱大师看一下我们云山的底蕴。实力什么意思啊？我们只收到邀请函，没说要准备啊。急什么？等会儿你就知道了。朱大师，这是张万福钢雕的玉佩，请您过目。他们在展示公司的货，我们什么都没准备，现在让公司来送还来得及吗？来不及了，就算来得及，那宴会厅也进不来呀。不好办啊。朱大师，这是我们红安的冰种玉观音，江南大师的手笔，请您品鉴。来，雕工配得上这玉，是江南老周的手法吧？啊，还是大师眼光毒，这块玉我们藏了半年，就等您来品鉴。于助理，你们华运也是连锁珠宝公司，怎么这一次没带什么宝贝让大师看看？朱大师啊，华运的于助理吗？你是于安吧？是我。来这边。啊，3赌出2块冰种，你赌石的本事不错。我们罗家讨朱大师这么久了，他就对一个小丫头和颜悦色。朱大师，我们罗家的传家吊坠，想请您看看。啊，玻璃种帝王绿，这可是千金难求的好玉啊！罗少家的传家宝果然不一般。于助理，你识货，不如你来看看这玉佩。这吊坠是合成的。这吊坠是合成的。于安，这是罗家赞助的聚会。朱大师都没说话，你觉得自己比朱大师厉害？我不敢跟朱大师比，朱大师也没说这是真的呀。作为玉石从业者，我敢确定这就是假的。闭嘴，朱大师，这是家父花大代价得到的，还请您帮忙确认。于助理，你怎么这么确信？这里有个小瑕疵，是化学填充的时候留下的。普通玉石酸洗后颜色单一，没有真玻璃种的灵动。一派胡言！要是人工能做，早就人手一块了。你确实有本事，我是做雕刻的，鉴宝这一行我不太行。这些东西表面看不出来，亲手雕一下才知道，但哪能毁人家传家宝？于助理，大家都带了好货，怎么就你们华运的迟迟不拿出来，让大家都等这么久，怕是不合适吧？啊，玻璃种帝王绿，这是玻璃种帝王绿。于助理，你这块不会是用你说的办法自己做出来的吧？是不是真的？朱大师的放大镜比我会说。哈，于助理这块料，色根是自然渗透的，像春雨润土。而这玉观音颜色有点像涂上去的，完全没有天然料子的纹理。朱大师，您是说我这个玉观音有问题？我只能说于助理的这块料是真的，至于这玉观音是不是假的，只能等专业的鉴定机构。齐老，您怎么来了？我正准备明日到府上拜访。齐老，您怎么来了？我正准备明日到府上拜访呢。听说你在云山见玉，特意过来凑个热闹。这是您提过的于助理，果然眼光独到。齐老好。好巧啊，小鱼，没想到会在这里碰到你。七爷爷，你怎么也来了？我跟于助理一起来的。楠楠也在啊。前儿你爷爷还说生日的时候留一瓶30年的茅台跟我对饮呢。我来的时候怎么好像听见你们在争执什么东西啊？齐老，是这样的，您帮长眼，我这儿有2块料，其中有1块不对。这玉观音是假的。假的？这可是我们家传了3代的宝贝啊！这可是我们家传了3代的宝贝啊！20年前有个玉鬼，最会做这种假玉，色根是用染料画上去的，颜色调的比天然的还要完美，专门用来骗你们这种相信传家宝的人。齐老，您说的玉鬼后来怎么样了？他造的假玉把京城的玉石市场搅得大乱，后来被抓进去判了10年。现在出来的假玉
大多都是学的他的手法。刚才我就觉得玉观音手艺熟眼，果然是玉鬼的路数。你早知道这玉观音是假的。我只知道什么是真玉，真玉的灵动，假的永远模仿不出来。于助理，你刚才说要雕什么？不是说朱大师帮你一起雕吗？对，于助理这块料子刚好雕个平安扣，免费帮你雕，就当换个齐老的人情。好，那就多谢朱大师了。丫头，我那儿有一批今年的新茶，一会儿陪我去喝杯茶，咱们顺便聊聊玉石的事儿。好啊，齐老哥，这个怎么办？罗先生，下次买玉还是找个靠谱的鉴定师吧。罗先生，节哀，假玉再怎么也变不了真的。哎，吃一堑长一智，以后别再相信什么能淘宝的事儿。于助理，我们也去找齐爷爷喝茶吧，我也想喝他的新茶。好，楠楠，咱们一起。父亲临终前专门交代的，这玉观音可以保我们一辈子的平安啊！哥，我之前不该笑于助理。罗先生，人活一辈子，要靠自己的本事。齐老，我真羡慕您，京都的事儿彻底不用管了。我什么时候能像您这么清闲？哎，都是一代一代熬出来的，等后面的人成长起来，你就不用操心了。你们看看这个东西，这用的是菊瓷工艺吧？这是清代青花瓷菊瓷工艺，这也没什么特别的呀。是不是假的看不出来，但不是真的可能性更大一些。这确实不是真的，是一个造假高手金瓷做的赝品。10几年前，他造了一批连专业人士都难辨真假的瓷器，给市场带来了巨大的损失。后来他病死在监狱里了。那这菊瓷工艺代表什么呢？这是京都居瓷传承人的手艺，他比你年长些，天赋不错，可惜他的天赋没用在正道上，你明白吗？我明白，齐老，天赋要用到正途上吗？天赋要用到正途上吗？小鱼啊，择日不如撞日，我原本是想过几天约你详谈，我跟老纪想要成立个拍卖会，想邀你入伙。邀我？可是我在玉石行业还是新人。你赌石的本事，齐老教的鉴赏力，能给我们拍卖会兜底。有你在，我们放心。你配得上自己的事业，总不能一直打工吧？好，我加入。股权我想好了，我占4成，你和老纪各3成。这还蛮周到的嘛，以后我就跟着2位哥混了，有什么要求尽管跟我提。正好还缺人装修，你要是有空帮着顶顶。好，我一定去。等你们办好了，我们这群老家伙也去给你们捧捧场。从农村来到云山市时，我连进珠宝店都不敢大声说话，现在我要有自己的事业了。